哈哈哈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炮。大家看到这个画面，应该就知道我们今天又要来领奖了。参加这个活动呢，相当的简单，我们只要点这个连结进去，然后输入你的账号密码，就可以获得到这个招贤令一个500元宝，还有降星石、龙魂玉跟比武令哦。所以大家千万不要错过了。那今天呢是最后一天，今天是27号，所以大家要赶快哦。一样呢，阿炮会把这个连结放到下方留言板哦，方便大家做使用。好，我们直接点进去看。点进来之后呢，这边有个立刻参加，我们就直接点参加。参加之后呢，他就要你输入这个账号密码。输入完账号密码之后呢，你就到下面点那个生成回归码，它就会要你选伺服器，还有你的名字。好，选完之后呢，再往下滚，那这边就可以领取奖励。点下去呢，它会给你一个序号码，序号码，然后你把它输入进去，就可以拿到以上的奖励咯。那这一部影片呢，只是因为阿炮昨天才发现，所以赶快随便拍了一下，让大家赶快来领奖。所以在晚上呢，还会有另外一部影片，大家不要错过咯。阿炮在这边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活动，就是如果你已经有一个朋友弃坑了，你再把他拉回来哦，就可以获得抽抽跟奖励。感谢订阅，然后我们再往下看一下。要怎么参加呢？你先生成一个回归码，然后把这个回归码呢给你弃坑的朋友，让他先来登录这个页面，然后选他是回归者，然后再输入你的这个回归码，然后你们就可以绑定了。绑定之后呢，你的朋友只要登录一天哦，你可以获得一个抽抽，他也可以获得一个抽抽，然后他只要有储值呢也是一样。哦，他可以获得一个抽抽，你也可以获得一个抽抽。那抽的奖励还蛮好的，这边可以抽到关内猴印10个，还有红盒子，还有这个自选神魔礼箱哦。好，那阿炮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边，希望啊对你们会有帮助。如果有其他问题的话，欢迎在下方留言板提问。感谢各位的收看，我是阿炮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以后别做朋友。朋友不能牵手，想爱你的冲动，我只能笑着带过。